红灯亮起，汽车缓缓暂停。这时，后方一辆黑色皮卡车快速疾驶而来，撞上前方四辆轿车，轿车整个撞成一团，导致其中一名驾驶受伤。现场一名驾驶人受伤，经检测，现场四位驾驶人酒测值为零。伤者送医，尚未酒测。事发就在今天上午将近8点多，在屏东潮州镇，黑色皮卡车驾驶疑似没有注意前方状况，直直撞上，导致四辆车毁损。另外，在屏东市中山路广东路口，一名男骑士载着女儿黄灯左转时，遭到一名女骑士闯红灯直行撞上，车上还有一名11岁男童。双于路口发生碰撞，本案导致双方骑士及乘客共四人受伤送医，经检测双方驾驶酒测值均为零。当时两台机车发生碰撞，四个人弹飞出去，倒在地上。警方获报，赶紧将四人送医。警方也呼吁用路人应该遵守交通规则，避免憾事发生。